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这是？这不是海藻。哈哈，平缓一下呼吸。哈哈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一坨儿，去鸟屎是吧？朋友们，猜我发现什么了？我最喜欢的东西，海带长大了，长大了，这是整颗的。啊，说这个好啊！先给海带收了啊！妈，这不筐都满了吗？这个就是海带了。海带这地方非常平，没有茎。裙带菜这地方是有茎的，所以说它两个就不一样的啊。我个人比较喜欢吃这个，但是我两个都挺喜欢，咋整啊？哎，那都带回去吧。我把这个根儿给它砍掉。这个根儿也可以吃，但是它这个海带的根儿没有这个裙带菜的根儿好吃。这是裙带菜的根儿，这个也比较靠谱。你看，从这个上面来看，这上有个小绳子，这应该是从这个海底下的那个筏球绳子上长着的，然后被冲上来了。啊，这个海带非常不错啊，上边没有任何的这种瑕疵，唯一的瑕疵就可能是碰着我了。哎呀，爆筐！哎呦，哎。胖头鱼不行了，这一看这时间是特别久了，因为它这个眼睛已经没有了神态了。这个胖头鱼有个故事啊，最早以前我听老一辈人的说，这胖头鱼呢可以长得很大，能长多长呢？就一年基本上可以长到接近1米左右啊。但是它有一个弊处，就是当年生，然后当年的时候就投胎了。早在最早以前的原因，好像是因为它在海里边跟这些其他的这个鱼类吹牛，就说它自己的长得非常快。后来这个消息呢被龙王听到了。于是龙王就给他下达了一个指令，你就只能活1年，超过1年就不行，强制投胎，这就不能吃了，喂海鸥吧。好朋友再见，好朋友再见吧，再见吧，再见吧。好，活了，哎，看游的，哎，看里边游的。这现在这个海带小，要是等春天的时候，这个海带你就捞着它，真的，你就能在沙滩上，你就是最靓的仔。看，蝴蝶结，哎，这家大呀，哟，朋友们啊。文蛤的壳，个头太大了，这个像不像小碗儿？这最起码几10年能长这么大，10年以上嘛才能长这么大。我记得小的时候护手霜就是用这种壳装的啊。竹板这么一打呀，它憋的蛋不垮。这个太难得了，真的挺难得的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海带啊，这海带是终于遇到伯乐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张挺好，这张，哎，这个也行。这串也行啊，这串。哎呦，这也挺好啊，这个。哎呦，装不下了，这个。默默无闻，两眼泪，耳边响起蛏子的声啊。刚才我捡海带的时候，我就听着这个蛏子在那叫了。这个蛏子只能智取，不能强攻啊。先圈一下子，就应该是这个位置啊。这蛏子用盐上不来了，断它后路。从技术上分析，这蛏子咔从这儿下去，呲一下子，它就从这儿咔就出来了，知道吧？直接就给它逃跑的路线就先给它拦截住，哎，它就跑不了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再一点点挖。呀，这是误伤啊！这个就不是我的事儿啊，这是你自己的问题，和我一点关系没有啊。呀，哎，这时候很多朋友就问了，说那蛏子呢？这位朋友问的就非常好啊。哎呀！看，这么大点儿，这太小了啊！就放了啊，放下，这涨潮还能活。我觉得这个放盐应该是可以啊。这个我们精准的放进去，精准一点 ，OK， 非常完美。挡上点啊！不要问我为什么把这个壳放这儿，
想知道为什么，请看上一集。这蛏子挺淡定啊。呀，有反应了啊！看，呀，需要挖它了。冬天的时候就是不爱动。看啊，来，哎呦哇，这是不小啊！哎，看，不小啊，不小，看到没有？哎，这个行，这应该是一个。看，这刚才旁边还有个脚印呢。这个咋的呢？这个蛏子王就不好吃啊。这个脚刚才有人踩这个蛏子王的洞口了，这人脚臭，你知道不？给这蛏子熏的也都是味儿。我们换一个啊！哎呀，我这草率了，我这以为不是呢。你给我站那儿！哎呀，抓着了！哎呀，哎呀！亮个相吧，小宝贝儿！哎呦我去！哦，啊！哎呦我去！哎呦，靠谱！这太粗了，这都敢棒槌了，这不？和田玉啊，这是。我是张文明，有缘关注吧。